当张灵星遭遇大风袭击，瞬间让我们明白了女星为何总是走哪儿舞哪儿。杨紫在顶峰前行时，全程不敢松开高开叉的裙摆，唯恐一个不小心就出现尴尬场面。幸亏下台时有助理帮忙，三人齐上阵才顺利把杨紫救走。不料杨天真也未能逃过狂风的捉弄，头上的蝴蝶结被吹得七零八落，但天真姐依旧走出了女王范。张丽的高开叉裙险些被吹偏，吓得她连忙护住。袁咏仪更是被吹得站都站不稳，好不容易站稳，下一秒那施法般的动作，既搞笑又令人心酸。热巴不愧是御风者，狂风不仅没有影响她的美貌，反而让她美得如飞舞的仙子。这也让我们感慨，女星们在镜头前的每一次完美亮相都来之不易。